为了360给您全方位的好天气，大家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今天的天气小叮咛。第一点告诉你就是礼拜六全台呢仍然有比较多的阵雨发生。那么呢，夜间干空气会逐渐南下，下雨呢会比较趋于缓和。不过这个温度就会明显开始下降了。北台湾的低温大概是在13到14度之间。那么在中南部来讲这个日夜温差会比较大的。那么来看一下卫星图上面的说明。从图上可以看到，目前台湾上空来讲的话，有一条白白的云带逐渐的从北到南的推过去，这就是所谓的这个锋面的云带。这波锋面呢夹带着丰沛的水汽，所以呢全台湾各地来讲，在礼拜5到礼拜6这段时间都会有比较明显的降雨发生，特别是在这个中南部的山区还有在这个北部的沿海地区，这个降雨呢会比较的明显一点。那我们来看一下未来的这个模拟图，可以看到很快的呢这个锋面在礼拜5到礼拜6这段时间就会很快的呢往南压到巴士海峡。后续来讲的话呢，就是比较干燥偏北风呢会南下，所以说呢很快的在礼拜6的下半天到入夜的时候，这个雨的部分呢就会逐渐的缓和下来了。但是这个后续来讲的话，冷空气呢还是会有的，所以呢北台湾的低温呢只有大概13、14度左右而已，中南部呢大概是在17、18度左右，感觉起来还是会比较凉一点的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未来几天的这个雨区预报，也可以看到，礼拜6来讲的话，全台湾还是有这样的机会，特别是在中南部的山区可能会比较多一点。那么很快的呢，在这个晚上开始逐渐变干，礼拜天、礼拜1的时候，其实呢，只有在东南部呢有一些零零星星的短暂阵雨而已，一直持续到下周1，大概都是类似的状况，都是属于一个东南部呢有短暂阵雨，其他各地来讲都是晴到多云比较稳定天气的一个天气形态的。那么来看一下这个今晚的天气预报，可以看到北部来讲大概只有11到13度之间，而且呢会下雨，感觉起来比较湿冷一点。中南部来讲的话呢，也会下雨，低温大概在15到17度左右。东南部来说呢，下雨天，低温18度到16度之间。那么呢，在东北角一带来讲，一样是下雨，而且低温13度。所以呢，提醒大家晚上出门，请记得呢一定要保暖的。那么在明天的这个天气预报可以看到，明天来讲全台湾还是属于一个有容易下雨的情况。北部低温11到13度，高温来到17、18度。整体来讲的话呢，中午来讲会比较舒适一点，但是早晚呢还是比较冷的。中南部来讲，低温14到17度，蛮凉的。高温呢20度左右，高温来讲是舒适一点，但是只有在中午的时候。那么在东南部来说的话呢，低温呢是18度，感觉起来有点凉，高温呢大概是20度左右哦。整体来讲整天来讲都是湿湿凉凉的天气为主。东北角来讲低温13度，高温18度，早晚来说的话，衣服还是要穿够的。好，以上就是今天的天气，感谢您的收看。